豌豆药剂师金缕美女巫，她能把僵尸变成豌豆，她能把僵尸变成蘑菇。同样作为魔法家族的金卡植物，差距会有多大？一到五阶究竟谁更强？本期就来详细测评解读一番，大家赶紧点赞三连上车吧。他们职业都是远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。